们日常在看一个景物也好，看什么也好，看到没有？当你站在近处的时候，你的距离你近的地方，它都是怎么样的？都是比较大的。距离你越远的，它同样的这些门也好，是不是越来越小，越来越小？这个你看，所有的这个视觉上啊，我拍的这个照片，4条线，看到没有？假设说我们看到的是一个面，看到的是这是一个面，咱不把它当成一个。谢谢，不把它当成一个这个实际的景物来说，但如果说要把它站在你面前，这是一幅画，好，那离你越远的这个地方，看1、2，从这个画面4个角来往里延伸，一直延伸到中间。如果这个楼道再长一点，再远一点，是不是最终都会汇聚成一个点？是不是汇聚成一个小点点？对吧？所以说我们今天接下来会跟大家去说啊，汇聚的这个点是什么？然后我们看到为什么会看到这条线，为什么会有中间的这个距离？来看啊，大家在你们的本子上，在大家的本子上，画一条横线，就是你们可以拿一张正方形的纸，无所谓的啊，就是你们把如果是竖着的纸，如果你们本子是竖着，把它横过来画，好不好？横过来画，来，大家先去画一条横线，在中间。哎，这条横线我们在咱们日常画画里面叫做什么呢？这条线其实叫做我们的一个视平线啊，叫做我们的一个视平线。如果大家不是有同学学过画画吗？这些应该都懂啊。视平线，也就是说，就跟我们看某一个景物，它中间的那一条线就是我们的一个视平线，我们的视线平行过去的一个角度，能懂吗？这个能懂吗？今天的课程可能跟美甲会稍微有一点点那个，平常你们学美甲课应该不会给你去教这些啊。来，视平线能懂吗？就是你们视线，比如说你看这朵花，看到没有？我看这朵花，我视线过去，哎，我的中间视平线可能在这个位置，好，我就从俯视图看，我的视平线可能就是在这儿，对不对？这是我们的视平线，能懂吧？懂。来，应该是没问题啊。好，来，在它的一个中间部分，我们去画一条竖线，你们好好画啊。你们画一条竖线，这条竖线叫做什么呢？这条竖线叫做中垂线。叫做中垂线，也就是说，我们每次为什么大家以后会学动漫人物，会让大家去画一条横线、竖线？那除了人物的比例以外，其实有的时候也是给我们做一个参照的。平常我们一般来说，大家应该有学过画画的时候，是不是画圆先画方？如果我们想画圆，是不是先画方？来，大家可以先拿到另外一张纸上去啊，拿到另外一张纸上去。当我们想画一个圆的时候，我们一般。来，我们想画一个圆的时候，我们一般是会去先画一个方形，对吧？先画一个方形，大家试一下啊。就是日常我们如果有学过素描的同学会知道，哎，这个方形，我们从中间找出它的一个视平线，然后中间来中垂线。哎，稍微有点歪啊，大家不要介意，稍微有点歪。好，那找好这条线之后，我们一般不是说球形啊，是一个圆，所以说在这里面我们通过这个去给它截取，对不对？去给它截取，就是一点一点的给它砍，把周围这些棱角角全部给它砍成一个圆形，对不对？一点一点的给它砍成一个圆，然后这边继续砍，继续再砍，哎，慢慢的，那我们这一个方形就接近了一个圆形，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的圆基本上都是可以说是什么的，有一个方存在的。也就是说，任何一个圆的存在，它一定是有一个方形的，都是有一个方形的。这边应该靠边一点啊，应该靠边一点。我在这个 pad 上有点打滑，我就只能这样，因为这先这么画吧，好吧？所以说，当我们接下来会用到这个知识啊，所以说大家现在不要觉得说这个就是学这个干啥？因为如果说这个搞不懂的话，我们接下来画的其他也会有点麻烦。我两个上呢？歪的吧。好了，就是任何一个圆，哎呀，都在这个方里面。那么来看过来啊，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圆当成什么呢？当成我们要画花的一个俯视图，这个角度来看，不是说这样啊，这样来看。来，还是回到这儿，我们在中间去给它画一个方形。给它画一个方，这个方代表的是什么呢？就代表我们这朵花，好不好？这个方代表的就是我们这朵花啊。
不见，因为有点角度倾斜。我们画在这2条线的中间，大家如果能听懂，一定要给我回馈啊，要不然我在这讲，大家听不懂的话，我扒拉半天，得扒拉半天，好吧？来，然后接下来我们去讲，现在这个方形代表的就是我们要看到的景物，或者说看到的这张俯视图也好，看到的我们刚刚的这个楼道的照片也好，对不对？但是我们所有的这个楼道也好，什么也好，如果是在正中间的话，你看所有的这个线条汇聚成一个点，对不对？慢慢，总会汇聚成一个点。就在这儿，对不对？那么这个点叫做什么？注意听啊，一共就这3个词儿，菠萝也不给大家去讲。中间的这个点就叫做灭点，灭点就是最终会你们就说消灭也好，消失也好，就是总会消失的那个点，就叫做灭点。然后这个灭点可能，比如说我们这样去看，这样去看，这个花的灭点是在中间，对不对？就是这有什么意思呢？这样一朵俯视图啊，这个视角看下去之后，我们因为底下是被挡住的，是看不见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假设说它是有一个透视关系能看见的话，最终的这条花枝是不是越来越往后，最终就会消失？所以说这就是我们要说的一个灭点啊。如果说我们从侧面去看，如果我们这朵花从侧面去看，那么这个位置。待会儿给大家去讲啊，总会有一个灭点的出现，来，假如说我们现在。看啊，假如说我们现在就是，这是有一朵玫瑰花在这儿啊，玫瑰花也好，什么花也好，对不对？好，随便画一下。好了，那么我们看到的俯视图的花就是这个样子，对不对？就是这个样子。来，假设说把我们的这个花的位置往左上角去移，注意听啊！我现在大家可能跟不上，接下来慢慢就好了。来，慢慢就好了。假如说我要把这个要画的这个花我往上去移一下，看一下啊，假如在这个位置，那我接下来就用什么表示？我就用一个正方形。好，一个正方形，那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这个花的一个位置。好，那我们如果说视线到了这儿，因为中垂线、视平线都是在这个位置的，对不对？那么我们如果这个位置到这儿，它会怎么样？它的这个视线的点会接近于这个位置啊，对不对？它的视线要往这边跑，这就出现了我们如果这是一个立方体的话，好，每条线都会往这边去走，因为它总会消失于一个点，对不对？好，我们往这边走。那么我们平常为什么画一个正方体也好，画一个立方体也好，最终效果可能是出来是这个样子的，对不对？这个大家懂了吧？是你的网络卡吗？大家看我的网卡吗？跟我说一下啊，是不是我的网卡还是什么？看，试一下能不能听懂？能不能懂？不卡啊，不卡。切换一下网络试试。也就是说，当我们把一个物体换一个位置，换一个视线角度，换一个角度摆放的时候，那么它的这个中心的面点还是在这儿的话，那么它整体就会往这边去走，也就是说，这朵花在中间放的是这样，但是如果说它上了这边去，是不是它的形状整体都会发生改变？它不会说是还是这朵花跟中间画的一模一样，对不对？除非你全是俯视图去看，所以说，我们先去把中间的这个方当成我们要画的这个面。先给大家举个例子啊，你的卡了，不能画，我切一下网啊，省得大家再觉得是我再是我的原因。我切一下网，能看明白吗？刚先来说能不能看明白？没看，能不能看明白？就是现在这个花的角度是在这儿，就是很简单。然后我再给大家说一个啊，如果说是来换位置的话，如果换一下位置，我们这个方，假如说到这儿。假如说我们要看的这一个面啊，这个立体的这个面在中间。假如说我们接下来要画的这个面是在中间的，
就是这个立方体它的一条愣在这个位置，那么它的灭点就开始发生偏移，什么意思呢？我给大家画完，你们一看就懂了啊。我不给大家说的太复杂，因为太复杂了，说实话，咱日常运用的并不会太多啊，并不会太多，所以说我就尽量简单化的给大家去讲，好了，这个。看好了，那慢慢这是一个立方体，我们不管怎么拿，也就是这个样子，对不对？如果说我们从这个角度去看，它只能看到2个面，但是如果说我们稍微一倾斜，我们能看到几个面，1、2、3，还有3个面是隐藏的。那刚刚咱说的这一个，就相当于这一个角度，哎，我这样去看，对不对？稍微这样去看，那么总会有一个灭点，只不过这个周围是比较这2个面是比较小的，有的同学都懂啊，没关系。接下来我再说其他，你们就明白的更多了。到这儿现在。先不用管太多，我只要说到后面就好了啊，没关系啊。所以说这个角度现在看到的是这样的，如果你是平行的角度，看到没有？平行的角度，那么你只看到2个面，但我稍微一倾斜，我再画这个方的话，稍微一倾斜。所以说今天的课程很多美甲课不会去教你们，但实际上你们如果懂了这个画花，就算我不跟你们去讲，你们也能画很好，啊。你说我想想哪事儿？我在想我怎么给你们讲，怎么能省略一点，对不对？好，听一下啊，看到没有？也就是说，这样的话，实际上是2个边面慢慢往外延伸，最终汇聚成这是什么灭点？它的灭点就有几个？这样的话，灭点就有几个？就有2个，对不对？现在的灭点就有2个。这是我们一个物体在不同的角度上，我们去通过同样的一个视频线去观察，它们的灭点多少是不一样的，它们的角度呈现也是不一样的，啊。对，安夏说了，这就是花朵的一个不同角度它的呈现方式。如果现在你们听不懂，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个能懂的，但是这个你们要知道它的灭点以及它的中垂线还有视频线到底是一个什么意思，要放在哪里啊？来，咱就拿刚刚咱说过的这个来举例。这个对吧？我们都知道，一个圆是通过一个方形不停的切出来的一个圆形。球也好，球是通过立方体，然后圆是通过这个正方形，好不好？来，如果说我现在，儿子们啊，假如说我现在我有一个，刚刚试一下啊。好，一个方，然后中间一个圆，对吧？这边一个圆，那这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画的这一个球画的这一个圆。那如果说我现在把这个圆给放倒，明白什么意思吗？就是把它放平，不再是这种角度，而是给它放平。你的视线从它这个面，然后转变成上面去来看啊，它会成什么样子？这个长度还是这个长度，咱不动，对不对？这个长度还是就是以这为轴线，我们往后去的。然后中心点开始往上去偏移，但是就中垂线是不动的啊，视频线开始往上去走，视频线开始往上走，看到没有？也就是说，接下来画的这个圆，哎，就接近于一个什么形了？大家看一下，能懂不懂？我能不能画明白？就是这个圆，它不再是圆，而变成了一个什么形？椭圆形，对不对？对，而且这个椭圆形它不是一个上下对称的椭圆，它并不是上下对称的椭圆，不是啊。实际上它的这个椭圆远处，因为我们的这个视觉关系，哎，远处的这边的这个实际上是要变小的，但是这个位置它是不动的，这个位置是不动的。不能说不动，但因为这条线在这儿不一定是不动的，这个能懂吗？也就是说，我们在看一个花，在画一朵花的时候，哎，我这样拿过来，大家一看就懂了啊。我拿了一个向日葵，来，我们俯视图看这朵花是不是挺好？哎，当我这个视觉，这就是这个圆，我昨天给大家讲过，所有画的花90%以上都是一个圆形，对不对？都是一个圆形。来，那么它就开始往边边，哎，我开始让它放倒。那么再来看这个外轮廓，是不是就接近了一个椭圆形？能懂吧？这就是接近了一个椭圆形。到这一步大家能明白吧？现在就懂这个意思了，是不是？因为我们的这个视频线开始往上去移，就是视频线还在这儿，但是如果说我们把它放倒，视频线就变到了这个位置，同样下面就会宽，上面就会窄一点，懂了啊？
好，这是这个在这里面，我给你们准备好多花了，慢慢来啊。好，那么我们大家再去拿一张新的纸来看，拿一张新的纸来看，我再加一个新图层啊。之前我们都用，错了。来看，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在画花的时候，注意听了，接下来要讲到我们画画里面的一个重点了。当我们要画花的时候，本来我们的这个视觉是在这儿，对不对？视觉在这儿，然后如果一点一点的放倒，是不是到中间的这条横线都是不变的？画小一点啊。最开始我们的画的一个方向是在这儿，对不对？然后来逐步的往上。一点一点的放倒，那么如果说它是一个半倒的情况下，它是一个什么状态？它是接近于一个梯形的。那我再去放倒，再去放倒，会发现这个位置是不变的，但是远处的位置越来越倒，越来越倒，一点一点的再往里倒，甚至说我们只能看到一点点，就是这是一个面慢慢往那边去倾斜去倒的这种感觉。也就是说，当这朵花，我现在画一个俯视图，就举个例子啊，画雏菊花，画个雏菊，画个大一点的瓣，好吧，咱快速一点。哎，我俯视图看这个花是这样的，对不对？它的中心点在这儿，它的灭点在这儿，灭点就是相当于俯视图的话，就说的是它的花心位置，毋庸置疑，对不对？中间哎就是它花心位置，而到这儿的时候，我们灭点开始往上去偏移，不在正中间了，不在这儿了，而是稍微往上那么一点点。那么这朵花下面是不是还是不动的？因为这条线没有发生变化，所以这朵花咱是不动的。但是越往上，这个花开始怎么样了？哎，两侧好像开始变短了。对不对？两侧开始变短了，然后再往外，再往后一点，这个花上面的因为灭点在这个位置了，所以说上面的花可能比刚才位置要稍微短了那么一点点，对不对？对，变小了。然后我们再来看，再往上去走，这个花如果再倾斜的话，灭点上这儿来啊，灭点在这儿，那么下面的这个花也会发现它已经跟最开始相比，是不是变短了至少一半？至少要一半要多。所以说，当我们要画一个倾斜处的，也就是说稍微远一点的这种小花的话，不能说别画太小了，大家看不见。好，这边开始变小，那么两侧的地方开始怎么样？压缩，因为也就是说一个方开始变得越来越窄，越来越窄，对不对？越来越窄，那么这个方就开始压缩。同样，我们在画花的时候，你说你的方形压缩了，你的花瓣会不会压缩？会不会压缩？对不对？然后再往上来一点一点的，那越往上就越来越小，越来越小，一边又压缩又变小的，你的这个花就开始变成一个画图明显一点啊，画明显一点。开始发生了这种情况的一个变化，就开始变成一个椭圆形，它的整体外轮廓接近于一个椭圆形了，对不对？那么再往上的话，那就只是这个花的一个侧面，侧面它面积就那么一点点的话，我可能只能看到它的旁边的两半一点点，这儿的话就这样，这样能不能明白？看一朵花，看一下这个花，俯视图。大家有其他同学有没有明白的？除了阿娟以外，其他同学有没有明白的？你看今天人数少，好多同学都觉得今天的课程可能没什么用，画花他觉得只要，但是这个如果你们搞明白了以后，就说为什么你画的花就不对，别人画的花看起来就那么真啊？大家一定切记看看，来还在看课程的同学想一下有没有搞明白这个关系，有没有搞明白？来，通过我们最下面的这个方形看花是这样，来越往这边去倾斜一点，也就是说我们画的花如果是画花的一个俯视图，一般来说我们会有几个角度啊，视觉角度，俯视图、正视图。俯视图、正视图、侧视图，对不对？咱就不说斜侧视图，俯视图是什么？比如说这个花是这样的一个整体，俯视图相当于从它的上面去看，侧视图是这样，从它的侧面。那花是基本差不多的，那么这是正视图、俯视图、侧视图，看到没有？这是几个角度。那么这个花我们画的就是俯视图的话，来往上再一倾斜。对不对？我们要画这个花的角度，它的这个花托是不是露的就大了一点？因为这样的话，纯俯视图你去画这朵花，咱举个例子，这样去画花，它的花托是看不见的，对吧？是被挡住的。但我如果说稍微一倾斜，那么它的花托就会露出来这么一点点，我可能就能看到一些。关上门啊，它就能看到这么一块，是不是？好了。虽然雏菊花的花托不是长这个样子啊，给大家举个例子，再往上一点点，快接近正视图了，已经快接近正视图了，是不是它的这个花托我们就能看到了？对不对？你就需要把它的花托加上去了，对，然后再侧视图、纯侧视图的时候，你看这朵花，我说的是不是一个扁平状？是不是一个扁平状？对不对？
然后甚至后面的花朵看不见了，你只能看到这半一半的这个花瓣。所以说，来它的花托是全部表现出来的，也加长了。能明白了是不是？我们明天画这种写实花瓣会用到啊，包括待会儿我再给大家简单做演示的时候，你们就明白我说的是什么意思。为什么必须今天的课程要懂？大家总觉得说这个画画好像随便画跟着画2朵就行了。在任何花里面，你包括咱们的玫瑰花，是不是我们画水彩会常用？那么我们如果说想画，来，大家准备一张纸。当我想画一个玫瑰花的时候啊，我先画一个浅的，来画一个玫瑰花。看啊，画一个玫瑰花，咱知道啊，我该这个样子，从角落开始画。比如说我们画一个，咱说过，那我直接在纸上吧，来，大家拿出咱们的这个彩绘笔和彩绘纸，我在纸上给大家去演示，你们就应该咱彻底一点。来，万能笔，拿出万能笔来啊，你们如果能画的话跟着画，如果画不了的话，你可以先看啊，然后彩绘胶、调色纸。要润下笔，这个笔发硬的时候，刚刚拿过来的笔已经洗干净了，但是它有点不好使，先润一下笔。其实知识还没讲完，后面还有呢，你们先把这个咱先搞明白，好不好？先搞明白，来，我们先不拿玫瑰花来说，因为好多同学玫瑰花画不好，那咱就用重压笔往后拖的一个方式，咱们画什么呢？咱们画雏菊，来跟大家一直咱们在指甲上画的是不是都是一个什么样的？俯视图的，对不对？大家会发现大多数的这些花，你们不用非得画雏菊啊，就是这种重压笔过去，两笔成型的都可以，好吧？都可以。看啊，我们随便画一朵花，俯视图是不是接近于外侧轮廓是一个圆形，对吗？是一个圆形。好，我们现在开始把这朵花给放倒，这样呢，它的底下的花朵我们是看不见的，所以我们一般在指甲上画俯视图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就是画个这，对吧？我们只画花心，因为画托底下全被挡住了呀。在指甲上画的这种的就会比较多，是不是全是俯视图？那我如果说想画写实类的，宝子们，我开始放倒啊。那么咱这个花心位置在这儿，我开始稍微发生了一丢丢的偏移，往中间去走了。那下面的这个花瓣还是这样，来，侧面的开始，两侧的是不是已经开始慢慢去变窄了？变窄变短，然后开始进行压缩，是不是？所以侧面的花瓣，哎，我可能就没有最开始那么长，哎，它可能开始变得稍微有点短了一点，那同样上面的花也开始进行压缩，对不对？那可能就开始更短了一点，它可能就看到一丢丢，对不对？那如果这朵花我们在画的时候，如果想画一个纯侧面的话，这样就能看到它的一些底部部分了，是不是？那我想画一个再侧面一点的，这个其实长短是要稍微缩短的啊。来，还是花心的位置在这儿，我要画侧面了。那中间的相当于一个圆，宽度不变的情况下，一个圆，给它变成一个椭圆是怎么样？下面开始变短了，侧面的开始稍微比中间还要长一点。这个之前课程都没有讲过啊，如果有这些老学员的话，就正好一块能学到。好吧，然后这样对不对？其实来说是不对的，因为侧面的花朵虽然比开始已经变小了，但实际上它应该是变瘦长的啊，对不对？然后来，你看是不是这个花的角度就倾斜过去了？然后我们再画侧面，侧面的话就最简单了。来，侧面这个花瓣可能就看不了，还是这个花心啊，可能看不了那么全了，只看到花的一个侧面，然后这种下面的话，原来是这种。上面可能就能看见或者看不见，就只有一点点的一个测试图。肯定一片宽的叶子，把它从侧面窄了，肯定要折一半的，对不对？所以说，大家日常有的时候为什么画花画出来的感觉不够写实，就是因为在这儿。来，再举个例子，玫瑰花俯视图，大家都跟着练过，对不对？玫瑰花，来，我画大一点啊。大家先不要去纠结这个花型问题，我先给大家先把咱透视关系讲上去。好，我画的是一个俯视图，那么外侧的花瓣肯定是大的，
看到没有？就是这个花越往外侧，发现没有？它如果开的越大，那么外侧的玫瑰花需要画的就越大。好了，这是一个俯视图，来我们做一个倾斜啊，做一个倾斜。开始它的面点在这儿，然后我们面点开始往上走，那么下面的花瓣就会增加，上面的花瓣就会变小，变收一点。你们有时候画画，咱不可能只画一个角度吧？我只会画俯视图，那你这个美甲师有一点点业余了啊，有点业余。咱就是真正画花的时候，不管什么角度，咱都能画出来。来看是不是这个花的角度，我们就发生了偏移。面点，哎，我往上走，倾斜一点，对不对？对吧？因为越往下，上面这些花瓣再大再大，我也看不见，只能看到下面这些刚开的部分，是不是？就这个意思啊。好，那我如果说再远一点，因为现在的这个视觉是在左上角，这个光是从这边打过来的，那么它的花托是不是我们就能多少看着一点，然后这样去画，然后再加上可能它的花萼啊，花萼。是不是这个时候就应该去带上它的花萼？那你说这个里面，除非它的花萼开的特别的大，它可能有，但是基本上是挡住的。能懂吧？这个能懂吧？再加上叶子啊，叶子就不用说了。好，那我如果说我画一个玫瑰花的侧视图来看，一个玫瑰花的侧视图，找个角度啊。侧视图相当于什么？远处这个花瓣我们是看不见的，但同样的一个圆慢慢压缩就变成了一个什么？变成了一个什么形？椭圆形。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在画定好花心左右点的时候，好，距离拉长，距离拉长，然后中间的花瓣开始往内侧去收。我们能看到的大面积的是什么？这一片，这两片花朵。所以说来这边往下去走一走，有点干，收笔自己收不起来，就不太好使。那它也开始往这边去走。先懂这个意思啊，可能现在画，咱先不管别的，先去看它的角度，哎，侧面、后面，可能旁边是只能看到花的一点点，或者只能看到花往下折的这个部分，对不对？然后这个时候它的花萼就全部露出来了。我们如果需要叠加颜色，是不是这个时候就可以加上去，对吧？这个时候就可以加上去，然后各个角度的来，然后再去走。能明白我的意思吧？来，大家想一想，能不能懂？能不能懂啊？懂的同学跟我说一下，能懂的同学告诉我，不能懂的我看我再怎么给大家讲，我可能是哪里没有讲明白。也就是说，我们在画花的时候，为什么老师这个花应该怎么画，那个花应该怎么画？以后不需要再来问我，你们去想一想，或者说直接去找一张摄影图片，比如说玫瑰花的，哎，它会有各个角度的，哪怕买一捧花，你放到店里有干花，是不是？我们各个角度去观察这朵花。能画出来，能懂的同学扣一啊，能懂的同学扣一，因为这个里面我们真正要画这个花的时候，明天肯定会用得到，肯定会用到啊！快告诉我，今天有人这少，啥都能懂，还是觉得今天课不错业了？哎呀，我也着急。你看不清屏幕，看不清吗？看不清屏幕吗？好像懂了。怎么会好像懂？这不是很这在这儿吗？第一个图俯视图，对吧？看这朵花的一个大花是开的，是开的。那么我们要画侧面的时候，就是当我们画一堆玫瑰花，对的满甲的那种玫瑰花，我们是不是要通过？你看一下啊，我们在画花的时候，是不是会找它的不同的角度？会找它不同的角度。如果侧视图，你看我们只能看到花苞的这眼前的大叶叶，后面的这些小花花瓣是不是只能看一点点？如果说你们画的时候把后面和前面的花画的是一样大的，肯定是不对的，肯定是不对的。然后如果说是纯侧视图，我们能看到的上面这个圆。这个圆是不是就接近一个椭圆？然后我们再把下面的这个花画出来，就这个意思。大家实操一下，试一下啊！实操一下，试一下。这样吧。怎么给大家画呢？看一下啊。想一想，让你更明白一点。我先把这个拿走，再取回我的 pad 来。看不清本子上的话，没事，我再给你画一遍啊，再画一遍。来，我先用黑色笔，表示这一个我们的一个位置。来看，
最下面的这个花啊，比如说我画在这儿吧，一个大花俯视图，它的外侧是不是接近一个圆形？接近一个圆形。好，那越来越看扁的这些花，它的形状就变成了一个椭圆形，然后再往外，它可能就变成了这种细细长长的椭圆形。对吧？我们就是，也就是说，先画的是这个玫瑰花啊，不管就玫瑰花吧，玫瑰花的一个俯视图、斜视图啊，斜视图，然后侧视图，对不对？侧视图，来，好了，来，我接下来去画它的一个玫瑰花。俯视图的时候，花心位置在这儿，然后我们去给它花心，来往外侧去收，对不对？然后慢慢的花瓣是越来越大的，越来越大的，是不是？这样能懂吧？这样能懂吧？来，再来看它的一个侧视图，它的盲点就不在这儿了，就得往上走一点啊，在这个位置，相当于一个什么呢？相当于这个花心的位置，在这儿。这个花心的位置是在中间的啊，是在中间的一个圆形，这个位置是一个偏椭圆形。好，那我们在画花的时候就会围绕这个中心点去往上走。那么因为这边位置离得你稍微远一点，所以这边的花瓣可能相对来说会比较的大啊，比较的大。然后远处的花瓣呢，开始就变小变窄，因为你不管再怎么画，它的距离就是在这儿了，对不对？这样能懂吧？来，再侧面一点，那么它的这个盲点消失在哪儿了？可能就是到了这儿，就很靠上了啊，就这么一点点了。那下面的就还是这些花瓣的大小，它可能也会发生改变，但是哦，我原来侧面可以拉长一点，对不对？这个花侧面可以拉长，但是后面的花我可能看不见了，只能露着一点点，对不对？对对对，是的，是的啊，不是也是的。好，这是我们花瓣的顶端状态。那么我们来看它的一个侧面，也就是说它的这个整个花体部分，那么俯视图是看不见的，对不对？它是全挡住的，因为盲点在后面，来，不会画没关系，咱得试啊，多去尝试，跟着走一走就好了。其实这个你们得有这个概念，你们画的时候才能下意识的去缩小花瓣。如果说连这个概念都没有，你们根本不知道什么情况下我要画个侧视图，画出来还是个圆的，就不对了，好不好？那么这个它的花托可能就露着这么一点点，对不对？那么到侧面的时候，它的花托可能就变得这么大，能懂吧？这样一看是不是就明白多了？手不动跟着画，你就画一个椭圆，完了中间这再画一个小椭圆，你就定个点，开始往外去连花瓣，越往外侧花瓣越大，每一层的花瓣大小是接近一样的，这样能懂了吧？画完了没？画完我切下一页，我再给大家画一个最简单的雏菊，好不好？再给大家画一个雏菊，来雏菊花，菊花啊，菊花，然后看一下啊，画个菊花，画一个偏侧面一点的菊花，好不好？偏侧面一点的菊花，来，我们画一个，对，椭圆形啊，画一个椭圆形，再先画一个大的，宝子们，看一个椭圆形。这个立体形态是的，咱有懂的哈，有懂的同学，甚至咱有同学比我懂的都要多。看一下啊，大家跟着我画好不好？你们跟着我画，画出来就好了。好了，当一个我们的这个花体开始变倾斜的时候，我们的这个盲点灭点啊，灭点是不是从中间往上发生了偏移？大概在这儿，对不对？那么这个位置是啥呀？就是这个花的花心位置，就是这个花的花心位置。好，我们开始去给它去做分界，因为这边是一个弧线啊，两边所以说会有点倾斜。先画直线了，先画弧线，看。这样我应该直接教你们用这个画，你一下子应该就懂了，那一下就懂。看一下，一朵花啊往外盛开的时候，来，如果说花心只有这么一丢丢的话，咱不说花心多大，那么这个花瓣来给它画出来。这会儿还有更麻烦的，
这是为什么我今天会把这个课单独拿出来讲的原因。因为如果连贯性的讲，大家可能就云里雾里了。慢慢消化没关系，我没有去教你们太复杂的，就是最简单的一个花朵的一个视觉角度问题啊，视觉角度的一个问题。这样来大家看一下这朵花是不是很明显的在不同的角度上出局也好，当我们在本子上在手指指甲上画的时候，当我们要画不同角度的花，是不是就需要用到它了？为什么呀？啊，来看，就举个例子，我最近做的那个。他说，来看，这是这个，这是中间的部分啊，这是中间的部分。来，我们如果想画一个菊花，比喻一下。来，比如说我们要想画一个菊花，从侧面去看，从它底下的位置开始往外去长啊，开始往外去长，就开始一点点的开始往外侧去走，这个花啊，这个花就开始往外侧走，然后大菊花啊，大菊花，然后可能就是张开，后缘的地方可能只露着一点点，对不对？可能只露着一点点，就这种感觉。也就是说，当不管画什么样的时候，侧面变扁的时候，侧面的花还在，但是前后方的花朵一定要变小，一定要变小啊！来，我们大家上手，没点10万能的，还没画画。对，不同的角度，这个我们照着花来一下啊，照着花去来一下。然后我待会儿给你们，咱就一笔一笔的画，一笔一笔的画，仿照咱真正跟着我的这个步骤去走，好不好？跟着我的步骤去走，来画个什么呢？画个多层花瓣，就是画金阳最近刚给大家做的这支木兰花，好不好？画木兰花，来，很简单，很简单，我就画这一个，大家就懂了。正常我们画花是不是我们要真正画这个荷花也行，画这个荷花也行，给撕下来，不好意思，对不起你。画荷花好香啊！看啊，我们如果说想画一个侧视图的话，想画一个侧视图，是不是有一部分花瓣在后面是被挡住的？那么我们一般在美甲画花想画双层花瓣的时候，都是分层去画的。我们先把后缘能挡住的那部分，看到没有？后面那3瓣先给它画出来，它可能是挨着的，可能是这样那样的，因为花的形态本身就是不规则的嘛。所以说眼前我们要画这个角度的话，先把这几个花瓣忽略掉，先画后面的，啊。就以最简单的方式来说，来，大家开始跟着我落笔，好吧？5瓣画都还没好，这就要不就说嘛，一步一步来，一步一步来，先画后面的这个花儿，来，我们用轻重轻或者重压笔来往下收的方式，先把后面的花瓣画好，来1瓣，第2瓣的话可能跟它是挨着的，也可能是倾斜的，这个无所谓啊，来画上去。这边也可能这个花往这边去生长，哎，我也可以是这个样子。这是为什么你们有的时候看花画到一半，这是画了些啥你搞不懂的原因，因为有很多花都是要分层次去画的，啊。好了，来第一层，虽然我们这个看不见，但是中间花心的部分它还存在不存在？是不是依然存在它的花蕊部分？所以说啊，这个位置我们可以不画，但是我们需要把它底部的这个托给它大致描出来一个位置，因为我们需要通过颜色的叠加去区分，去做它的层次。来，它的叶子，叶子大家可以先忽略啊，叶子可以先忽略，我没法控制自己，这个没办法。来，这一步之后我们去照灯，把你们的本子拿去照灯，照个灯。大家这个时候可以准备第2个颜色的晕染液，比如像这个的话，它会接近于蓝绿色啊，接近于绿色。你要说这个的话，我就用一个绿色晕染液，你们也可以用彩绘甲油胶，用透一点的绿色甲油胶，用甲油胶吧。大家没有甲油胶的，是不是可以调？这个绿色太暗了，用晕染液吧。来，这一步画好之后啊，来大家取你的这个咱们的绿色晕染液甲油胶，绿色甲油胶。哎呀，这个不是。点到花心的部位，你们这个时候咱是不是就要去区分？哎，这个花有一些明暗度的一些变化啊，还有明暗度的一些变化。这个绿色也还行，
点一点点。之前课程给大家讲过的东西跟今天还有不一样的地儿，比如说它的一些就是明暗度啊、近大远小呀，待会儿给大家去说。来，把底下我们稍微加点颜色，加点颜色。就是我们做指甲也是这个同样如此啊，同样也是如此。也就是说，第一层画好之后，我们在它的这个角度上，哎，我给它加点颜色，有点稀释掉了，还是得用胶，在指甲上照干就不会啊。好了，第一层做好之后，颜色也叠加上去了，对不对？好，我们可以去照灯，照灯之后，我们再来接着叠加第二层，我去照30秒、20秒的。好，来再画第二层花。第二层花，大家注意，我们要注意一个咱们的这个花瓣的一个角度啊，角度关系了。在侧面的时候，包括透视关系、倾斜角度，哎，画上去。拍的这个花都能看见吧？那么从侧面，从第二层来看，咱就拿这个花举，不是画百合，是不是这个花它是不是一直很完整的这样的花瓣？它是稍微有一点小的，稍微有一点往外侧走的。那么我们画的时候，哎，先可以画外侧的，你画不好的时候，我们先去画外侧，但是肯定都是从花托这里开始往外去长，对不对？是不是感觉就好像从里面要分出去了，要长出去了？大家只会照猫画虎是没有用的啊！我教你们这个就是让你们以后自己也能画出来，不一定说有个好看的版只有我看着你的教程才能做，没有意义的，好吧？没有意义的。来，但如果说这个花你看它有的时候往下长，对吧？也可以往下去长。来，那从中间位置从这儿可能来，我们有可能这个花会往下面去长，对不对？而且因为通过颜色的叠加，第二层的这个花肯定是比第一层的这个花要实。而且要盖住，因为颜色它花不可能是透明的嘛，对不对？这样能不能看出来？它肯定是往这边走，哎，侧面要斜一点，到中间的地方，哦，原来中间这个花我们刚刚说过了，这个在不同的角度上，如果是侧面的一个角度，上下的花都会稍微有点压扁。那如果说我看到的是斜向的花瓣，这边的花瓣大的一定是要比那边露出来的花瓣要大一些才好，所以说中间的花瓣我们可以适当的再加上去，但是它可能因为视觉关系，我们只能露着一部分，哎，只能露一部分，对不对？你看这样的双层花是不是就能画出来了？但是好多同学画的时候怎么样啊？我知道是双层，好，这有一半，好，照好灯之后，同样的还是这个花，你就在它旁边这样一半加进去。你觉得这是接近于这个角度跟这些花的角度以及它侧面关系大不大？写实不写实，这就能看出来了。那同样还是你要说画这种花朵，我第一层画到这儿，对吧？我内侧的画到这儿，咱说过了，侧面的花朵会压扁。好，我侧面画的时候，我会稍微变细一些。变细一点点，然后这边哎，我再通过叠加颜色的叠加盖进去，你看这个花是不是比刚才就要好像漂亮了很多，对不对？就比它要真实了一些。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明白我的意思啊？能不能明白我的意思？就是不管我们画哎小雏菊花心比较大嘛，好上下做上去。越往侧面，这个花会越来越细，但是它会越来越长。把它夸张一点，大家看啊，再侧面一点，明白是吧？这个失败啊！不要跟这个学这个不对，然后重新画一个，包括你们之后哎一点点的。注意它的弧度，侧面其实真正要画到侧面的时候，我们有可能需要，其实这些花可能会用雏菊笔画比较好。对吧？这就对了。然后哎，它有可能稍微有一点点小花托、小雏菊嘛，它是一点点的。然后中间我们再去加上花心，
这就对了啊。这个角度的不同，呈现出来的花朵大小以及它的花瓣的大小也是不一样的，好吧？这是我们在画花里面一些要注意的点，就是每次画侧面的花瓣，一定切记去找它的一个你通过你角度看上去，它有可能会发生或多或少的一些花型的变化。一朵这样的花，从俯视图看是一朵这样的花，它从侧面看有可能变成了它的一半，有可能只是这个样子，只是这么宽了，就没有像俯视图那么大啊，没有俯视图那么大。那同样，我们在画这些花的时候，如果想让这个花有写实的感觉，我们是不是有的时候需要怎么样，给它做成一个，有卷起来的这种关系，有卷起来的关系啊。大家看，比如说我们给大家画一些常用到的花瓣的卷法，常用到花瓣的一些卷法，比如说来，我用红色和白色去，不是白色，用浅粉色和红色表示吧。所以说我可爱给你们讲这个啊，因为讲这个你们能学到除了美甲以外的东西，主要是运用的也多。至于为什么，你是不是学过画画？人家为什么一看能画出来？今天你们也说过，有几堂学过啊。你们到时候自己再去整理，不懂的问我，不懂的再问我。来，大家画一个基础花瓣啊！来，跟着我画，都在吗？都还在吗？现在用牙笔下去，往下收，画一个这样吧，画一个大一点的花瓣。来，画一个花瓣，然后再画一个轻重星，侧面画一下啊，轻重星。是不是这样？就是相当于只是一个纯色而已，纯实色而已。来，大家把笔擦干净。这一层之后来看啊，是不是一个淡色系呢？我们这个时候再去选择一个深色，我用正红色来画。如果说我在这个上面，我轻轻的看啊，就在这儿看这个花瓣。如果说我只需要把它的这个沿着它本身的这个边边，我往里。记住，一定是开始和结尾的两端是瘦瘦的。看到没有？我画的这样可能能看清楚，就是它是怎么样的，它就好像这个花瓣边边卷起来了一样，能不能看出来？再加上它一些颜色的变化，看到没有？你也爱听，你画画课也生了，画课也生了，这个能不能看清？来，这边也是一样，那我这个花瓣想让它卷起多一点哈，我这个位置我会在这边也跟着往里收一下。能看出来吧？远一点看，是不是这个花瓣好像就卷起来的感觉了一样，对不对？这是卷起来了。那同样的，像侧面的这种花瓣也是如此，大家试一下，你们会看到很多美甲老师画的花，画完一层之后，他会在旁边去加上，可能他就加上这么一下。让它往下折一点，对不对？往下折一点，那同样啊，我再换一个颜色。其实你说，我就通过我这么给你们一画，你再去画花瓣的一些角度，你会觉得哇，原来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就卷起来的边边，来往这儿来一点。有阴影的感觉，对，就是做阴影，有深有浅嘛。你们就可以用同色系去加深，用同色系去加深。像这个往里卷呢，就在里面，就是看看啊，往外卷，来画大一点。其实这个平常你们如果画荷花，可以经常去画荷花这些莲。没有，像这种的话，它可能是往那种凹进去的，就是如果你画的比较大，它是那种收进去的。那同样，这个花瓣的形态也是根据你画的这个波浪线曲线去做一个调整。如果连接到这儿，那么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一整片叶子，我整个这样凹进去，包起来了。
但是其实大家第一笔描下去的那个粗细程度，就是你一眼看上去，不要管它是折起来还是什么样，就是整体的这么一个形态，整体这么一个形态啊。比如说这个叶子，哎，我想画这个角度，侧面它折下去的那种感觉是在这折的，对不对？先不要管，你就画这一整条，先画出来，先画这一整条，看啊，一个，来往上走，它是用一个重，然后再重一点，咱们可以分成2笔去画，对吧？这个叶子画好了。大家试一下，去找实物图，找实物图画会更写实一点。第一层你的颜色，咱们用彩绘胶在指甲上画的那个无所谓，你不用管什么状态啊，就先给它画上去，画好它整体的形态之后，来先去照个灯，做出它的阴影。我用这个深色一点的啊，做出它的阴影部分，因为我用的是这个甲油胶调的，可能颜色会偏透一点。来，这一步画好之后，来看刚刚的叶子，我们想让它这么卷，对不对？想让它这么卷，大家会发现它有几个转折，这有一个，然后这又上去，所以说我们画的时候只需要用深色区域，因为光是从上面打下来，所以这边下面的都是暗部，所以我们可以用深色区域来从这个位置开始，我去给它加深，用红色吧啊。来加大，然后这边慢慢的开始变小，看到没？是不是这个位置卷起来了，对吧？好，那后面还有一点，老师它还没卷完，那本身它的叶子状态是不是还有能卷一下？那我是不是可以到这儿之后，哦，我下面下来了，我再上去一点，这不就卷完了吗？对不对？是不是这个叶子飘起来了？注意啊，不要是直的叶子可能卷吗？可能，但是我们画花一般画的是稍微有弧度一点、温柔一点的感觉，这个能懂吗？所以说之后大家在画一些这种叶子的时候，一般运用到哪里呢？运用到我们的水彩里面。水彩里面就是当我们想画花也好，画叶子也好，它都是能画的。首先我们只看这单支的一只百合的一个画法，好吧？我们一块画一下，来画一下，看看啊。先不要管颜色，你们可以用同样的颜色去做。来，我在指甲上咱们画一下吧，好吧？不在本子上画了。美甲可好玩。你好，来指甲上我用一个深色去打一个底，大家也去跟着涂一个深色啊，涂一个深色。这个颜色有点太丑了，或者白色吧又不明显，什么意思？你那有什么？这样吧，或者用个乳白色也行，乳白色打底吧。你有没有乳白色桌子上？那个吗？来，打乳白色打个底，不要太重了啊，薄薄一层，太多了有点，换一下。噔噔。然后来取咱们的这个白色啊，取白色甲油胶，我用一个这个白色的胶，我比较喜欢用这个上色比较实，然后那个适合在本子上画会更稀一点，画起来方便啊。彩绘胶，然后底胶先润笔，给它做好万全准备。洗颜色，底胶也可以洗颜色，就是里面很多颜色出不来的时候，你不想洗笔，可以拿底胶去润一下啊。来，大家准备好了啊！这一个版我们要去画这朵百合花。我说过了，咱是不是要分层去画？先去画后面的这3瓣，就是你能挡住后面的那3瓣啊，能看到每一瓣是不是？大家忽略掉这些这种边缘的扭扭曲曲的状态，你们就画直的，然后到时候咱把这些曲折给它加进去就好了。那你就看不要只看这个花瓣的整体轮廓是怎么样的就好啊。来看我们画的时候，来让你们照着这些照片怎么走。后面你看很多这个花，因为视觉关系往下折，后面不是那种尖的，所以说大家画的时候不一定非得画成一个尖尖的，也可以扁的，然后轻落笔重压，然后下来，
来，这边后面一半，然后这个位置又一半，轻轻的落笔，重压，然后就收，对不对？收下去，2半，来第3半啊，第3半的时候，它就开始往两侧去打转了，但是也是注意底下它们是连起来的，所以说来上这儿打个圈儿。看到没有？是不是第一层花瓣的画法？我画的比较在正中间啊，你们可以往上来一点。这个我待会儿就把下面可能给忽略掉一点点。好，画好后面的花瓣之后，我们把下面给它做一个简单的链接，做成什么形状呢？你看，它是这个花托，它是什么形状？连起来，我们就给它画做什么形状？你哪怕做不好没关系，接下来我们还要叠加颜色，哈。好了，第一层画好之后，我们可以顺带性的把叶子，比如说这个叶子，看到没有？侧面的小的细细的一个。这时候拿触距笔画会比较好，一般画写实画它会用触距笔啊。来，然后它的画质，你们能用这种万能笔画好的情况下就用万能笔，如果画不好，你们该换拉线笔换拉线笔啊。没事，它就有点虚焦，我待会儿给大家看。一个这个下面喜欢那个大叶子，你们也可以加进去，也可以不加。咱先画到这儿，待会儿再来看情况要不要加大叶子。因为加上之后，下面整个底部会特别的满。但如果说想要跟它漂亮一点，跟它仿真一点，我们直接加上也可以。加到这儿，画质是在中间的。好了，来，宝子们，我们把这一个拿去照灯。就看花的一些侧面，看到没有？侧面开始拉长，后面的花瓣露出来的地方开始变短。它不像这个花瓣，你看本身这么长的一个花，你要挪过来，你要真正一模一样的画，后面你应该画到这么长。但是就是因为我们的这些视觉关系，哎，后面开始缩短，前面开始缩短，哎，整个花开始压扁，整体缩扁，露出来的这个底部就有位置就要少一些啊。好了。来注意，接下来跟大家去说增加它一个层次。如果说你喜欢用水彩，咱们就用水彩；用晕染液也是可以的啊，晕染液也是可以的。为了方便快速，我就用晕染液去快速过一遍，好不好？快速过一遍。来看，来涂个磨砂封层吧。看看磨砂封层，在磨砂封层上照灯30秒钟，去点涂晕染液。就是我们有的时候在做双层花的时候，明天会给大家讲一个重点，先从简单的到这种写实复杂的啊，都会详细去讲。那今天先大概跟着我走一遍，好吧？先大概走一遍。来，30秒钟，晕染液拿过来。我们去看每朵花，这个时候要用到我们的一个阴影关系，也就是说这样看啊，这个叶子吧，看，因为我头顶有补光灯，所以大家看过来的时候，被打光的那个面都是一个亮面。然后呢，因为它在往下折，所以折下去的面是射不到光的这个照射的。所以说折下去之后，这边的面就是一个暗面。如果说我们整株花一整朵花都是从这边打过来，那么它面对整体的这个面都是亮面，下面都是暗的。那同样，如果说还是这个叶子，我给它反过来，它可能是这个样子的，对吧？它可能是这个样子的，那么它的受光面就是在这儿。你们在画的时候，浅色就要画这个地方，深色就要画里面。也就是说，我在画这种写实类的，我可以用深色打一个底，用浅色去做它的这个拐起来的地方。我也可以用浅色打底，对吧？然后用深色表示它折下去的地方。花瓣如此，这个也是如此。所以在画花的时候也是一样。如果你的光是从这边过去的，我们如果要往下折的话，那么你受光的部分就是浅色，我们在增加它的暗部、增加它颜色的时候，就要知道颜色越深的地方就是它的暗部区域，颜色浅的就是它的一个亮部区域。哎，我们折下去的地方就可以加深。但如果说你是这样的一朵花，哎，它应该往上去走，那么就应该知道这个地方大部分都是一个暗部，只有少量的提亮，就保留，好吧？来看看啊，我可能又有点云里雾里的听不懂。来，这一层之后，再来水彩，没有在这。水彩拿过来，然后调色纸，用专门水彩笔啊，拿一支废掉万能笔去用就可以。哎，这是可以去用过胶了，这边还有胶。应
还有远意啊，但是这样给你们画清楚。找一支笔专门的画画用的，不做它用啊。好，来，我们这个花儿，白色的玫瑰花儿，好，不是百合，我们点上白色，然后中间可能稍微有一点点的偏绿，偏绿一点啊，那我们里面就加一点点的绿进去，对不对？这不就调出这个颜色来了吗？不在啊，不在，这个到时候你大家看回放，尽量给你们画完整。来，先做浅。渐变做这个深色叠加都是由深到浅，来看一下整朵花，找一找它的亮面，找一找它的暗面。我们接下来涂的时候，就先把它的暗面给它涂上去，比如说它的结尾处，对吧？然后中间到这儿到花心的地方，因为都是收进去的、挡住的，所以我们一般会加重花心的颜色。帮我给我拿张纸巾吧，咱这有个纸巾，一张都不多，你别放。先把它底下这个地方给它加上。好，加好之后，如果颜色比较不好看，我们可以底上刷干净之后过渡一下，这是第一层。来，这个时候我们加了它简单的一个阴影部分，然后我们再加重一下，因为这么浅，你再叠加白色，它的对比度太小，对比度太小的情况下，你去画一个让它写实有层次就比较难。所以说我们需要怎么样呢？需要再稍微加深一下我们要操作的颜色，看到没有？大胆一点啊，上色都大胆一点，不要小心翼翼，的。来，笔刷干净，蘸取颜色，稍微水少一点啊，水少一点。其实你看，你找点摄影作品自己照着去画都没有问题。来，再把中间的地方我们加重。忽略掉外面的花瓣，只画里面的啊，忽略掉外面的。其实你要说真正画漂亮的话，我可能需要会用到黄色呀、绿色，还有一个棕色、灰色，我都会用上。但是咱今天就简单省事的去画，不然说的太多，大家本来就有点云里雾里的，是不是？好，来给它过渡一下，中间可以适当的再加重，就是越往中心的部分，我们越加重一下。怎么加重？少量的水，多量的颜料。这个水彩下面也会讲，你也可以看之前的教程啊。好了，基本上来由深到浅的一个渐变，我们就做出来了。这层做好了吧？然后把叶子加上去，它的叶子是接近一个墨绿色。你们又愿一会儿加个胶，把这个颜色做实一点就好。来，然后再加重一下，我就干脆一层做了。我基本上不会说一层一层反反复复做，在这一层上，我可以适适当当的，哎，有的地方重一点，有的地方轻一点，就不一定就是说所有的这个叶子都是一个深的纹路，对不对？我们学过中间，哎，加透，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跟刚刚学过的一样，然后再把这个地方给它卷起来一点，对不对？我给它卷起来一点，或者说让它侧面一点。就是通过我们这种日常的绘画啊，去掌握好，就是我们心里有这个意识哦，我应该让它卷起来了。那么你画的时候就会颜色上就会做好准备，什么颜色？绿色呀，这都绿色，都是浅绿色的，草绿色、嫩绿色。
好了，2层给它加好了，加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去叠加什么呢？叠加下一层，或者还有它的花枝部分，花枝部分也是一个偏向于嫩绿一点的。好了啊，好了，我们先去用这个底胶隔离一下，大家可以用底胶隔离一下。等完全干透之后再用底胶隔离。老师为什么用底胶？因为底胶它不容易开，因为水彩这个东西没有粘性，如果你直接上这个磨砂封层，它会容易开边，上任何胶都会容易，加护胶也是，但上底胶就不会。别忘了它的一些雄蕊、雌蕊啊！我本来还想教你们认识花呢，想想算了，教的越多越容易混乱。这些我告诉大家，你们就是看之前的课程，我有教过大家花的一些基本构造，就是花什么叫花蕊、花萼啊，其实底下说叫做花萼，然后还有它们的一个花枝、花茎啊、叶脉，对不对？各个名字都有，大家可以反复去看一下。我先把这个拿走。好，底胶照灯之后，我们擦掉浮胶，开始叠加第2层。擦掉浮胶，叠加第2层花瓣。然后我今天先给大家这么一演示，明天我可能这个花我就不画，我教你们画别的花，好不好？哎，后天还要打板呢，整体打板是一个大工程活啊，这个任务艰巨，好不好？来，再拿出你的这个我给大家发的图片来，看看两侧这个花整体的形态，不要管拐折不拐折，看整体的形态，就是从它的这个根部底部开始，从底部开始这朵花往外去长啊，往外去长，长到哪儿呢？长到往下去折的，也就是说它往上能不能看清？就是这往上走一走，走到这之后，哟，它拐弯了，它开始怎么样了？重压笔来往下。能看清吗？就是画上去，画到这之后，它拐弯了。好，我重压笔把这个花瓣给它做出来，重压笔把花瓣给它做出来，是不是？对不对？这不是这个百合吗？然后这边也是一样。好，那但是从这个位置开始，花瓣都是包起来的啊。那可以从这儿，它可以这样往这边走，也可以反向的往左边去走。由于大家的空笔要求就要高一点。是不是折过去了吧？对吧？然后待会儿中间我们加上花蕊就好了。这就花瓣部分完成。通过2层的叠加，可能这样大家看不出来啊，没有关系，我们再来做。照灯，哎，不用照灯，直接拿拉线笔，把中间花蕊部分加上去。插上去，啊，这里有一些细细小小的线。好了，加上去，来照灯。这就是比较麻烦了啊。好，照灯结束，我们再去叠加1层磨砂封层，再把下面这个花的颜色加上。只要是用水彩，我们就要用到磨砂封层。只要是你用晕染液，你可以用磨砂，也可以擦掉浮胶直接操作。看一下这个花是不是整体感觉张开就张出来了。下面绿色区都是水彩，我用的都是万能笔，啊！你们操控好了，就跟咱那个同学似的，咱们同学似的，只要他说换一支什么什么笔吧，等买到什么什么笔不用，我就用什么笔就好，就用什么样的笔就好。就是你们要学会，不管用哪种笔，都能操作出你们想要的一个花型。我用的是一支万能笔，还有咱们的希拉线笔啊。都是水彩的。好了，这一层之后，我再来去叠加它的颜色，还是绿色。刚刚咱们调好的这些颜色在这儿了吗？就是第1层做不好看的时候，第2层就可以适当的叠加一下。在它的拐折的地方，来我们加一点颜色，做一个小渐变，就是拐折的下面阴影是最深的。然后这边也是一样，在拐折的地方
再加拐角的地方，因为拐角过去之后，它的光是被挡住的，所以底下颜色要重一点。是不是这么一画就能看出来了吧？对吧？这个就还牵扯到这个刚刚咱说过的光打过去它的明度和暗度的问题哈，明度暗度的问题，一定切记，有的时候我们要做好提前的一个想法，不能说已经做完了我再想起来哦，我应该怎么样，那就晚了。到根部底下的时候，颜色要加重一点。这样这不就有了？别画多了啊，就是画蛇添足就不好了。来，擦一下。OK， 这一步之后，这一步之后不用着急，拿我们的拉线笔去蘸彩绘胶，把这个它们两个拐折的地方去白色加一下，增加一些高光的感觉啊，包括底下的叶子。尤其这下面的话，可以适当来一点点即可，来一点点即可啊。稍微小点声啊，稍微小点声。好了，打开填上去。找灯没有食材怎么做？用晕染液或者胶，用晕染液或者胶。我今天不是说让你非得跟着做，只是让大家去理解，就是有的时候我们今天说过的这些花瓣的拐折关系呀、包括明暗关系，我们在美甲里面是一定要用得到的，是一定要用得到的。刚刚不是教大家去做这些拐折嘛？一个光打过来。但最后不是去吃饭的啊，吃饭回来，如果说你的光是从这儿过来的，一个光打过来，那么我们在画的这个花瓣啊，不管是花瓣也好，什么也好，我们就可以白色是占大面积，暗部是占小面积。然后如果光是从这儿走的话啊，我也同时画一个，画两个。行吧，画两个这个，我先不用照灯了。如果光从这儿打过来，我用红色去表示它的暗部，我用红色表示暗部。那么光在这儿，那么肯定这个位置是亮的。那么如果我们想要拐折的情况下，拐折的地方是暗的，所以我们就需要用到咱们的这个，对吧？包括这边也可能适当的颜色会加重一点点，但是我们一般不会画到那么逼真写实的啊，就只是拐一个小角就得了，对不对？能看出来吧？这个面儿大多数是在这儿，其实这个地方稍微一点点。不用画的太明显了啊，大概这个意思。好，把拐折放到这个位置，拐折就要小一点。但如果说往这儿打，那上面的部分就变成了暗部，底下变亮。所以说我们在做这个的时候，就用深色去表示的话，我们就要加大面积。能看明白吗？能看明白吗？彩绘胶也是可以的。那么整个椰子往下面打上去，上面是不是都偏暗一点？那么底下这一步就是亮一点的。所以说底下用浅色，上面用深色，这样你整个花瓣能不能卷起来？你的叶子能不能卷起来？是不是就可明显了？这样以后大家在画的时候就要注意，整个花里面我怎么能让它卷的大一点，卷的小一点啊？卷的大一点，卷的小一点。就好控制了。然后我们以后再去画雏菊的时候，画雏菊定好一个花心，画任何一个花也是一样，定好花心之后，我们再画。总结一下啊，去找好它的一个角度关系。如果这朵花
是一个俯视图，好，我知道我应该画的这样大一点，对不对？我应该画的大一点，往中间去走，因为零零散散的可能有小断掉的小花儿。啊，那我如果说想让这个花倾斜一点，一定切记倾斜一点的话，花心就是一个扁的。然后我们在画花的时候，哦，原来两侧是偏细长的，两侧偏细长，然后越往里侧，这个花可能就越要又胖又小一点，要又胖又小一点。然后后面也是如此啊，后面是如此，跟前面可能会有轻微的区别，但是。先教你们想今天明天教你们画这个牡丹，还有这种菊花呀，教你们去画那个啊，就要知道哦，扁一点的话，这个花可能就要接近于这种状态了，对不对？然后把它放平放倒，其实这个以后再去画的时候，肯定对你们是有很大帮助的，去把这些了解透彻一点，去了解透彻一点啊，不要就说我懵懵懂懂，然后画的时候我又不知道怎么画，不知道怎么画，或者说自己没有误导，只能说明做的不够。如果说你是一个纯小白，上来一下子，老师你说这么多，你让我懂不了，肯定是换成我也懂不了。慢慢去悟，咱不着急，好不好？慢慢悟，不着急啊。看出来了吧？是不是？大家试一下啊，试一下。好了，我想想还有什么问题，大家再考虑一下，还有什么问题没有解答到，告诉我。然后我给你们画的这个花去仿照一下啊，仿一下，包括这个花苞，你看花苞，然后我们怎么去增加这些花的一些纹路，就是在画郁金香也好，画什么也好，是不是画好它的这个花朵颜色之后，我们是用线条去勾画出来的，用线条去勾画啊。比如说像这种的话，同样也是画出它的一个整体形态。先画整体形态，画好形态之后，照灯，可以先照灯，你也可以分层去画，然后我们再通过用拿线笔去把它的一个，它的状态给它做出来。不要画直线啊，注意不要画直线。有的时候，比如说这边有点高啦，这边低啦。描线描出来，对不对？这不就有了吗？是不是？其实也都比较简单，可以两种方式，我可以先做颜色，我再描线；我也可以先去描线，再去做颜色。其实每一个物体都有它自己的一个做法啊，其实就好多种。看我也可以先去做出底下的那个它的线稿，先做线稿。然后这边要小一点。对不对？这不也就做出来了吗？是不是？然后我在中间开始去用水彩呀，或者用甲油胶、用彩绘胶去给它进行一个填色处理，这不就又完成一个？是不是？两种操作方式，根据大家的一个需要去做填充啊。还有咱们的叶子也是一样，也可以先通过用线稿的方式去给它画出来，也可以直接用线稿的方式，因为我们有时候美甲里面确实会有用到一些这种线描的方式去走，线描的方式去走。只要注意好它的整体纹路，你们照着原图，一定不要去看别的老师怎么画。比如说你想画百合，那就去找摄影图片百合；想画牡丹，就找画摄影图片的牡丹。咱以后要求对自己不是，我就会画点简单的就好，一定要做复杂一点，做复杂一点啊！没有水彩，有甲油胶、彩绘胶，还有晕染液，都可以的，都可以操作啊。只不过里面有一些这种小区别，我把它封存一下，大家看看这种效果就可以了。不是这个。在这里磨砂封层有的时候不太明显，尤其是当你们的底部做的重一点的时候，你的花对比度会更强一点，你的花凸显的也就更明显一些。好的，一个小百合啊，你们要看的，咱们刚刚拍照的这一种，是不是任何一个都能做出来？